历时罗志祥同台东方卫视跨年晚会。网友惊叹，怎么办到的12月31日，与罗志祥如龙凤胎姐妹的朱碧石登上东方卫视跨年晚会，演唱了一首知名洗脑歌《你干吗》，不仅逗得全场笑声不断，在受访时还作势抢夺主持人的工作，不料下一秒剧情神展开。在跨年晚会上，朱碧石先是演唱了一首《你干吗》，演出完成后还兴奋地与舞者击掌，随后向大家自我介绍 ：“Hello， 我是网红顺势江主。”持人推开，我来主持就好了。两位主持人见状默默退场。正当朱碧石要向观众说话时，突然旁边一位戴着口罩、拿着清洁工具疑似工作人员的男子走近，他还质问对方你干吗？该男子突然说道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接着把口罩摘下，我就是罗志祥。本尊用这样的方式现身，引得全场民众欢呼声不断，网友纷纷惊叹两人是同一个人吗？这是怎么办到的？厉害了，有意思。事实上，两人都是罗志祥一人，画面是彩排时预录好的 VCR， 在晚会上搭配播出，来重现分身。本尊同框的有趣画面，钟嘉欣在晒女儿像，狗云慧熙祝 Kelly 进温馨2015年底结婚快，钟嘉欣今年荣升做妈咪，由 B 万氏族快去专心凑女，一直甚少会上载男男 Kelly 开相，非常低调。不过自圣诞节公开四个几月，大快 Kelly 近照后，相关新闻 https://glewbb 嘉欣又晒出二张 B 女心相，众叫男男做毛毛球，当中处女党最后一员狗云慧、狗姑娘兜兜。嘉欣代表男男向大家送祝福，见到 Kelly 奋斗笑晒口，头发竟浓密，不过就有乱，非常搞笑。曲留言 I am just so happy to be with mommy and daddy and can't wait for what 2017 has in store for us. I am gonna grow up to be a good kid and be open to learning lots about life. Can't wait. Happy New Year's to ALL.Love, love, love, K， 大概意思幸好开心，可以同妈咪俩一起，好期待2017有咩发生，我会做一个乖孩子，好好学习。最后曲就祝大家新年快乐。而另一张相就见到狗姑娘同嘉欣两母女，众见到落锦雪。地里狗姑娘写曲作加拿大探曲翻。而狗姑娘一脚时间上载三人合照，曲中嘻嘻 Kelly 个头。虽然天气好冻，但气体见都觉得好温馨呀。龚琳娜批判天后王菲不专注，除了绯闻就是改嫁。网友点赞到底是老了还是不坚持了？在音乐圈里，五六十岁的高音们大有人在，而我们的天后王菲却短期频出。希望天后不要就此没落。回望天后20年来，除了绯闻就是改嫁，天天折腾，追究其为何离婚不曾而知。但是只要是离了婚的老公，现在都比较没落，现在甜蜜的。随着天后王菲演唱会的落幕，观众对此次演唱会评价褒奖不一。此次演唱会吸引了大票歌迷，也邀请了许多圈内人前来观看，章子怡、陈奕迅、刘嘉玲、赵薇、彭于晏、马天宇，连马云都在。场外直播平台的观看人次更是高达上千万人。虽然演唱会举办得很成功，但是观众对于王菲在演唱会上的表现评价不一，
大多粉丝激动表示演唱会十分超值，全场视听盛宴。一些歌迷认为王菲演唱即使有些瑕疵也能理解，毕竟年龄在那，但她不假唱不多话，唱足全场值得点赞。而少部分粉丝以及很多观看直播的观众则指出王菲走音、气息不稳等问题，认为是她疏于练习的结果。所谓行内人看门道，行外人看热闹。专业歌手龚琳娜看后直言，昨晚看了这个，我很难过，音色丢了，气息没了，音准走了，唱歌好不好与过去的成绩无关，与今天的感冒无关，与是不是坚持不懈的专注和努力有关。到底是老了还是不坚持了，在音乐圈里五六十岁的高音们大有人在，而我们的天后王菲却短续频出，希望天后不要就此没落。回望天后20年来，除了绯闻就是改嫁，天天折腾，追究其为何离婚不曾而知，但是只要是离了婚的老公现在都比较没落，现在甜蜜的男友都是如日中天的，这些暂且不提。每个人有每个人选择生活的权利与方式，我们也管不着，但在这里我真心希望我们的天后在以后的时光里能够对自己负责，正视自己的生活，专注自己的工作。马上年过半百了，该收心了。